谢谢主席，陈院长，还有各部委首长，大家早安。是不是请主席请陈院长备询？麻烦请陈院长备询。陈委员早，恭喜委员当选连任。院长早安哈。早。最近这几天啊，发生金厦水域啊，大陆渔民不幸罹难的事情啊，那么间接影响到马祖的海域啊。部长，您最近有没有提到说，入海警闯金门禁限制水域，我们要加强取缔，必要时予以驱离，有没有讲这句话？我们确实在金门呢是有禁限这水域哈，那在这个当有这个大陆的渔船进来的时候呢，我们确实呢是希望能够请他们尽快的这一个撤离。哎，因为事情一发生呢，我非常关切哈。金门的事情延伸到马祖，所以我们马祖海巡的部分呢，我也跟海巡队长讲，我们保持警戒哈。是。追逐的事情先暂时避免。先暂时避免，因为金厦的事情还没处理好嘛，哈。所以我们在两马闹元宵的时候，我们的县长、议长也到彼岸去啊，跟大陆领导，我们在那边气氛都还不错了，哈。所以也就是金门马祖啊，我们关系还蛮好的。虽然他们有三条海监船在我们离我们五海里的地方啊，也在宣示了，哈，但是一切还蛮平和的。那么最近呢，我们的海巡署周署长啊，也做了一些动作哈，也比较低调一些。是，我是建议就是说，在法律跟人道的部分能够把它切割哈，毕竟人死为大。大陆的三无船，也就是我们简称的白船，白船是没有牌照的，他来这边有两个目的，一个是我们金门马祖是岛礁比较多啊，渔产比较多。来钓鱼的，那么一种呢是来割网的，来窃盗的，好，所以这个在海巡跟海警来讲的话，他们双方在台面下都有默契，啊，都有默契，是共同打击犯罪跟取缔的目标。但是海巡发生这件事情，是渔船的鱼尾勾到了很像，据我的了解哈，是，也有可能是他的人掉到海里去死亡哦，也有可能是。我们海巡在执法过程中，我们的人掉到海里面去死亡哦，这种悲剧常会有的。跟委员报告哈，像去年的四月，在一次执勤的时候，也是落海四位，其中有三位就是我们的船员。那好在那个时候总数是三艘船，所以全部都救得起来。所以海巡同仁在执法的时候，知道自己也是在搏命，所以跟委员报告。绝对不可能说我们的船比他小的情况下，我们的同仁会想要去撞这艘船。这个绝对不会是事实。我是也不会帮海巡讲话，也不会帮大陆讲话。我们案情就是请检察官来还原。是说这种悲剧发生了，我们很不是我们乐意见到的。是的。那么今天我们希望把法律的部分跟人道的部分分为两部分来处理了哈。我们一直都是希望朝向人道抚慰的方式呢，朝向这里一起来谈判。但是整个谈判的环境，我方是如此，大陆老百姓他搞不清楚，对方我们也希望是如此。群情激愤了哈，所以目前在金厦海域啊，有白船在追逐我们海巡的事情，所以我们海巡啊，在这个时候。我们需要让忍耐了哈，需要忍耐，我们戒备就好了哈。我们一直都从事件发生以后，我也特别指示，一定是冷静理智来进行我们常态性的巡护。是，事实上目前要不要继续挑衅的哈？没有，海巡不会挑衅。海巡不会。周署长最近做的事情很好啊。我指派他去上香，人命的部分我们跟他道歉嘛。我特别指派他要到金门去，然后请他上香，他也接见了家属，他都做了。谢谢，我想借用总书记的时间。我们很希望在这个气氛之下能够有进展，但是事实上有很多提出来希望我们去做的事情，事实上真的是很难。那我们很希望，谢谢，很希望赶快回到人道。管主任委员，谢谢，好不好？这件事情，我想我在这边再次提醒哈。
是，我们跟大陆啊，谢谢委员，不要为了一点点小事情哈，谢谢，把两岸人民的感情啊，是，谢谢，我了解，委员也帮了很多忙，金门跟马县政府跟县议会也都帮了很多忙，我们都非常的感谢，我们也希望一个润滑剂，我们很希望赶快，希望能够解决方，是我们很希望在人道抚慰的部分集中到人道的抚慰的部分，朝向这里，我们好好的协商，然后来解决这件事情，我们有很大的诚意，尽快的把这件事情平复。我们很努力，我们很努力。那我继续，我想请教这个院长哈。是，飞安很重要吧？哈，飞安，飞行安全如果没有的话，我们宁可把机场关闭吧，对不对？是，当然。我们也不一定要飞哦，会造成人命的话，是不是？是。1985年4月5号，啊，我们马祖发生空难，国华航空飞机失事，6个人死亡，其中包含我们前任杨崔生县长也在飞机上，他是逃命出去了，甚至还救了一些人啊，我们非常感佩啊。1986年8月10号，国华航空又失事了，16个人全数罹难，其中包含了我弟弟、我弟媳妇、我侄女、我亲家母5个人。16个人，我们家占了1/5啊，所以这种悲痛，不是那种没坐过飞机的人啊，有些人没坐过飞机啊，有些人不敢坐飞机啊，啊，有一些人惧高症啊，不是那种那些人啊，那个痛苦能够形容的哈。我为什么要去选立法委员？我就是为了这件事情，啊，我不停的呼吁啊，不停的呼吁，我们的机场要改善啊，这很重要。好，110年5月10号，我们有一架飞机因为南竿机长侧风，它的右轮打到头端，啊，洞山跑到头端以后，那么降落，机长爆胎，所幸人员安全啊，所以这一些都是呢，全国最不安全的机场，比较不安全的机场好了啦，应该是马祖的南竿机长跟北竿机长。院长，您承认这件事吗？我想南竿跟北竿机场确实是有可以精进的地方。所以下去的时候看到侧风会怕，啊，是不是能够安全降落？是，会不会歪掉？这是我们心中的痛嘛，是不是？所以目视机场哈，到目前为止，因为气候的因素、天候的因素，南北竿的航班经常停飞哈。10年来，一共有3625架次无法起降，天候的因素，侧风，风太大，雾太大，一阵雾飘来啊。立龙航空有3593架次，华信航空有32架次，无法降落。所以北竿机场的扩建，我从1985年当第三届国大代表的时候就已经提出北竿机场改善，啊。因为那时候就是我弟弟啊，那时候飞机失事嘛，90年到98年，好几个，时任县长，正好我当县长，我更强力的推动北竿机场的改善方案哈。103年，学生要求行政院要给马祖一个安全的机场，山西的机场，到104年，民航局提出来了马祖北竿山西机场中建汇合方案啊。111年，行政院核定，原则支持这件事情。那么112年7月通过环评的审查，环境影响评估通过了哈。到现在呢，113年2月15号，最近国发会开了一个会啊，找了我们县长啊、乡长开了一个会，表示审查已经差不多了，要送到行政院去核定。去年的10月6号，本席咨询院长的时候，院长怎么回答我？我放一遍影片给您看，好不好？我弟弟一家5口人命在北竿机场失事，所以北竿机场是最优先。你交通部、中华民国政府，对，全台湾哪一座机场是这样的机场？对，所以政府没有责任把它做成安全的机场吗？要，所以北竿机场我们第一优先要把它做成安全机场。所以我们的目标就在这里，200亿核定哦，将近200亿，我们已经核了。
尽快把它完成，这个是我们最优先希望马祖最先做的。然后北竿机场之外呢，刚才您好，院长，您在这一个10月6号，你回答我嘛？哈，会支持，我要核定。对，那现在委员的那个投影片也讲说，现在国发会呢，这已经审议完。我请现在我相信院长，你还没看过，还没看，还没有，因为我请那个包委员，因为2月15号我们大概原则上有召开会议，大概原则通过了嘛，那是说。里面大家有提议的，所以唯一有一些砍剩的，就是他那个，就是那个机场在维修的时间哦，现在大概预估要7年多了。那大家觉得这个时间可能比较长了，那是不是就是请交通部这边哈、哦，再跟民航局哦再讨论一下，他实施的工序也好，或方法也好，或夜间施工等等的一些情况，看能不能把那个时间再缩短。那我们大概就希望。这个想好以后大概2月底就会报还给我们，就尽快的付给行政院，那行政院就可以核定。好，龚主委，你讲得很好，您在开的会里面北竿机场改建时程要多远，我告诉你哈，第一期要11年9个月，第一期啊，第一期干什么呢？用地取得这个设计要4年6个月，要4年6个月啊！那时候我这一任又卸任了，我又看不到了啊。第二个呢，工期要7年3个月，也就是说要一共要11年9个月啊。这是第一期的部分哦，还有第二期，还有第二期。第二期什么呢？新航站的工程需要盖多久呢？10年3个月，10年3个月。一共加起来要多久呢？要24年2个月，24年2个月。院长先生，您归回啊？我高总归回啊？我们还看得到吗？我想委员你、这个、太过分了吧？你们那么多的各位首长在这边盖个马祖机场要24年，你们听得下去吗？所以委员刚才我们才龚主委才说我们希望这个交通部这边再来检讨一下这个工期哈、建设的期间哈、是不是能够跟厂商一起来考虑怎么样来缩短哦，这个是有必要的。对，报委员，因为第一期的部分那个部分只要机场的延长跟改善那个做好以后啊，安全就没有问题了。那第二期您刚才提到那个新的航站那个部分要配合，你盖50年100年关我什么事啊？没有没有，就是第一期的部分那个工期7年多盖完以后，这个新的这个跑道就可以开始营运。只是我们希望说那个7年3个月可不可以再缩短？那你全世界机场有没有盖过20几年的嘛？哪一个机场是这样盖的？好，20几年呢、欸？好，我想北京吗？还杜拜吗？还是哪里华盛顿吗？有没有？我们请部长做简单的回复，好不好？好，官委报告哈。现在这个有一个环环相扣的关系了哈。第一个，这个南竿机场的迁移要到峰山嘛哈。第一个我要炸山嘛哈。然后我为了这个跑道延伸这个350公尺，我必须填海，所以我现在想法是炸山填海哈，把它做出来哈。那刚才谈到7年3个月，它是因为我在，跑道的前的这个算南端，在填海的时候，它会有一些这个施工，以及在某个程度它要压土的时候，那个可能会有2公尺高。不听那么多了哈。对，我跟你说这个。看起来一共要多久？你跟我讲就好了啦。我跟委报告你讲1、2、3、4 A B C D 要30年50年，我听不下去了啦。这样，我跟委报告哈。我觉得用地取得还有设计的这个阶段，如果县政府跟我们民航局来沟通的话，我想可以把4年6个月缩短了哈。那工期的部分哈，就是说我们想办法来缩短，就是说因为现在刚才看到在北竿的飞机事实上不多，所以它应该施工的空隙会比较多了哈。这部分我已经跟民航局讨论过哈，也就是说第一个。11年9个月怎么缩短？我们现在已经有一些在讨论了。那第二个，因为新航下山，还有细设吧，还有细设。对对对，就是用地取得跟细设这个时间跟县政府讨论哈，如果可以缩短，缩短。那您告诉我什么时候能够核定？核定的话就是他们刚才讲2月底就对，我们希望那个那我们三月初就来核定。县政府这边谈好2月底给回复给我们啊。
回复给我们以后，我们就会回复行政院。对，我们三月份就会来核定了。但是问题就是说，在这有录音的，你要注意哦。是是是，刚才就讲过，因为他们还在等这个这个施工民航局哈、哦，把相关的这个时程哦，再做一个检讨。我们的目的都是一样，就是希望呢把这个提成可以缩短。去讨论盖六年，对了，了了吗？我也觉得太久了，二十几年了。不过这个工程哈、哦，我们也要了解说，这个工程确实有它的困难度。好、哦，那所以我们尽可能的要专家哈、哦、来审查哈、哦，看看这样的工期。缩短啊，才二十米啊，对，填海二十米的水深。那个填海出去填350公尺嘛，需要盖。我跟委员报告哈，那个的确民航局在估这个时间哈。第一个在离岛哈，一般的营造厂商不愿意过去，他一定要谈到这个。我到交通委会还会问你这个问题。对对对，所以我想说，我们来检讨。今天先不要浪费这个时间，好不好？对对对。院长，你答复我，两个礼拜之内核定。三月份啊，对啊，对，3月1号、3月30号有30天。我们收到这个啊、你10月6号就跟我讲核定了、欸。对了，啊，这样就是国发会这个资料送上到行政院来，我们会尽快核定。这种事已经办了七八年了，八九年了。会了，我们会尽快、啊。你要慢慢拖，不是尽快，不会不会，尽快两个礼拜，好不好？我们尽快努力嘛，可以完成嘛。公主，你那边的手续都已经差不多了，是报行政院秘书长嘛？秘书长送上一个院长看一下就差不多了嘛。是对了，我们就等待相关的意见，会我们会来我们会来催促，好不好？好，这个机长没问题了哈。第二个，我请教一下这个南北干大桥。南北干大桥从106年哈，一直扯到现在106年，多少年了？这个案子综合规划已经完成了哦，跟机场一样哦，一直在那边拖。你们国发会的讲法是什么呢？是说看南干机场啊运量怎么样。公主，我告诉你，南干机场是一个非常危险的机场哦，它的进场那个侧风那个地方它已经改善到极致了。不安全的机场你不用关闭吗？不安全的机场你让它继续飞吗？要等到出事了，县长下台，院长下台，是不是这样？向国人道歉，要搞到这样的地步吗？我不希望有这样的事情发生的。所以，你要做南干机场的话，你这个大桥一定要做嘛。你大桥不做，你北干机场，你现在做十几年，哎，我们那边老板一块炸锅嘞，啊，盖个机场要十几年，我不盖了，我宁可去吊飞机也没关系啊。我要忍受十几年，我生意都不要做了吗？不是阵痛期耶，是长痛的耶，要十几年耶。那你北干机场做完以后呢？你北干机场再做，北干机场老板要到南干坐飞机，那北干机场做完以后呢？那南干机场要到北干去坐飞机，那南干机场怎么办？又来了，问题又来了。所以这个桥的问题一定要解决嘛。没关系，你机场核定以后，我希望桥的问题哈，我们来讨论，我们来讨论桥的事情，桥一定要做，桥一定要做。我想你行政部门不做，我们立法委员来，我们立法院来推，好，我会逼着你们做，你桥一定要做。所以桥的细则也很简单，谁说要做什么600亿？公主委谁讲了600亿？包委员，现在因为上一次那个院长指示说，寻找第三方比较客观的来重新评估，包括技术上还有经费上。那我们现在已经也招标了，哦，就是国外的这个英国的，一个工程顾问公司，哦，全世界大概排名大概第十一。这个话是你们国发会传出来要600亿，哎，不是，所以就是说要从第三方。蔡总统也是误听你们的600亿，哎，世熙讲288亿啊，不是我传的，世熙耶，人家世熙耶，所以你比你专业吧？所以因为他那个因为深到60公尺，那个是我们没有做过的，所以这个还要第三方的技术上的评估，所以我们已经照你这样讲，世纪这个单位就不要了嘛，要这个单位干什么？对，所以还有第三方嘛，还有技术性，世纪也说可行啊，他说可行啊，没有说不可行啊，是你们在那边讲不可行啊，我很奇怪嘞，你们找世纪开了会了吗？也没有啊，这个事情我们到交通委员会再讨论了哈。
还有高雄航线，高雄航线我在选举期间啊，临江县的民进党党部主委一直讲说，哎，高雄航线他去联署啊，联署7000个人，你联署8万人也没用啊。航空公司飞不飞很重要啊，绿龙航空不飞，国信华航你叫他飞嘛，不打你能不能找民航局，我上次已经讲过了，民航局召集嘛，用包机的方式，用其他的方式去处理嘛，跟我报可以处理吗？现在就是用这个方向，就是说马祖高雄的航线在1994年断掉了，那当时就是运量不足了，所以运量不足。运量怎么不足呢？我负责嘛。当时那现在、啊。然后现在民航局事实上除了立龙以外，也找了的像华信。我们除了老百姓，除了观光客，阿兵哥的占比啊，在南部是，50%哎，还不止哎。对，阿兵哥也是回家的路啊。那讲了老半天你们也听不下去，我叫了老半天。我们跟航空公司做过讨论了，他们是完全没有意见。民进党地方党部方向搞错了嘛，现在先用包机、啊、先用包机，对，你们能不能找一下嘛，好不好？包机的方式，我想跟县政府这边连江县政府来讨论一下，怎么样做一些这个奖励的措施哈，来做这个可能比较可行，等包机有印量以后再变恢复定期航线。好，部长你请回。我要问一下我们院长，院长对布立院很熟吧？哈，医疗系统。哦，医院。嗯，在选举期间，我们的连江县党部主委李问先生呢，我很谢谢他哈。他说为了王必胜次长同意马祖改为布立院，您的看法如何？布立院只是换个招牌，县立两个字改为布立就好了吗？不是这样哦。人员组织编制，厂医药病房，对，是不是？嗯，什么神经外科、神经内科，哎，这些都要准备的嘞，人员要增加哎。部长，你回答我好了。好，那有关于布立医院哈、那就说有没有答应？市长有没有答应？目前的话是没有了，因为没有，哎，因为就骗人喽。没有那个，因为县政府那边是不是很赞成？主要是地方，我们县政府的两个院长，也就是两个县长啊，嗯，是院长的学生啊，是刘正英啊，对对，正英，他们觉得我们地方很小嘛，是不是？金门跟澎湖实施的不是很顺畅，嗯，马祖这个地方行之有年了、啊，非常的好，不错啊。但李问先生跑去讲说，民进党王必胜次长答应改为布立院，部长有没有这回事？并没有直接说所谓的答应改为布立院，而是说这一个部分的话，必须还要再研议。他说答应了、啊，所以我们在1月的时候，那部里面有派人过去县政府跟县长谈过这个事情。那目前的话，没有谈过，县长有谈过会跟我讲。一月县长如果有谈过，一定会告诉我。1月17哈、哦，那有去拜访那个谁，王必胜部长吗？应该是我要问的是王市长，王市长有没有答应？这没有，没有，没有。我问完就问啊。没有说直接答应，我一定查个水落石出、嗯。好，请你回去哈、哦。好，谢谢。我要问我们国防部部长邱部长，还有点时间哈、哦。院长是。他的靶场设在我们的行政中心啊，长照已经盖好了，医院盖好了，国中盖好了，国小盖好了，哎，在中间打靶，那枪打来打去，院长，你听得进去吗？所以这个事情我有问过邱部长，邱部长的问题在哪里，你知道吗？代拆代建。我说清朝的靶场现在是民国了，是不是现代化了？那个是哎，那个地推土机推一推，有没有弄个靶子啊？就从那啪打过去，是这样打靶的，不是像现在那个警察，你看在室内都可以打了，打了以后那个靶子自动弹回来，看看有没有打中靶心，有没有打中。部长是不是这样？我跟我也报告，你国防部没钱你也讲嘛，行政院主机长也在吧？你另外能不能拨点钱啊？国防部预算很紧凑，我知道啊。他们里面那个马路啊，我当县长还是我帮他铺的嘞，我铺了很多条了。国防部哪有钱铺马路嘞？没有钱铺嘛。
所以他这个拔场说代迁代建，我们县政府穷的你也知道，对吧？一个是澎湖，一个是马祖，金门有个酒厂在那个地方，你说拔场搬就搬，有什么困难了？他那个酒多卖两瓶就有了，马祖没有啊。你知道只有扣我们公务人员薪水拿去做靶场啊，所以邱部长说没办法，后来答应我说两年，两年的到现在你们没动静呢，我们现在我帮你都预定好。鲍委员，我跟您说明好不好？我在委员几个会期当中提到靶场的问题啊，事实上我们也很积极，我们也编组到三个点去看。我想县政府也很清楚，有峰山，有板山，还有个大卧，这几个地方还经过评估以后啊，我们选那个点里面有些困难，我们好像3月5号还要再开会嘛。我跟我们同仁交代啊，我们针对问题不要让人家觉得我们在拖，没有在拖，一直在积极运作。但刚才我已经点出几个问题来，我觉得这个在后面都可以谈，都可以谈。那几个点选择了以后，有一些问题可能要麻烦县政府要先处理完，才能够走下一步。都处理了，剩下你们现在，你们要代拆代建。就四个字而已。代建也是问题之一了。我们要处理好了，军方也知道在什么地方了，军方也不敢讲话。大队怎么敢讲话呢？一定不敢讲 话，因为有一些问题。你们现在代拆代建四个字，代拆代建这个问题又困在那里了。邱部长，我们两个感情不错吧？是感情很好。国防部跟县政府感情也不错吧？也很好，对。距离一家嘛，是。我也注意到了，你看你到马祖去，我也没送你什么酒，你还送我水果，这种善意我们都感激在心嘛，是不是？是。我们对部队也是很照顾的。我的确我知道，对委员对部队真的很照顾。我还逼人事总处，你们什么意思啊？是，是不是？在那边的阿兵哥确实很辛苦嘛，所以拜托部长啊，你这个事情注意一下，不要为了这个事情影响到军民的感情嘛，是不是？长照在那里，学校在那里，你每天那个子弹呢，砰砰砰砰砰，你说呢？是我们也讲不过去，所以我有很多方法把打靶头时间给降低了，还有这个啊，整个约束也在做了。将心比心，但这不好，是。还有缺肉，上次选举期间也来了，部队没肉吃，没肉吃关我县政府什么事啊？因为你们那个。副食供应中心跟台湾的肉商有签约嘛，你的肉一定要跟他买嘛，我们马祖地区的肉你不能买啊。那问题又出来了，你们有跟那个航商啊，开船的、公司有签约嘛，他船正好坏掉了，所以肉也没办法送啊，船也没办法开，所以没肉吃。一扯到县政府，说你们这个马祖立法委员混蛋，我们阿兵哥没饭吃，没肉吃，跟我们什么关系啊？我跟委员报没有不会这样的。那个我跟委员说明啊，我们也在强化啊、哦，怎么样强化？一个他原本的储存量，我们把给增加天数。你搞了陆军司令还要去道歉？是，所以第二个就是我们现在那个这个复供站虽然没有，但他的采购在外离岛采购，一切有他部队长自己做主就可以，我们没有很大的限制哦。部长现在兵力也少了嘛，你跟民间去买就好了嘛。这他可以做的，吃一点生鲜的活猪肉好不好？是，啊，不要吃清朝那种冰的硬邦邦的，冰的几都冰的好几年的肉哎、欸，是啊，这我们同意他在地方上来采购，化石用油炸一炸，放点辣椒，这些阿兵哥也是我们的子弟嘛，好不好？有机会我请你吃一下清朝的化石的带鱼给你吃，好不好？你试试看你就知道了。我吃过，我在马祖服务过，我知道。部长，你这个你注意一下好不好？是。好，还最近一次，部长跟主席长请回啊，我们教育部啊。教育部呢，最近发生什么事啊？炊事工有没有了？5个病人，两个病人呢，两个人力没办法炒菜啊。好了，我们马祖四乡五岛离岛啊。小孩子没饭吃了，没饭吃以后，外面叫卖的什么摊贩啦、卖香肠、打香肠的一堆就在校门口。哎，这一下生意可好了，学生家长就反弹。不过那天在现场，部长也跟我抱歉了啊。部长马上把这问题解决了，63万给了200多万。部长以后这个事情啊，怎么发现的呢？又是民进党的连江县党部又在骂我了。说你这个立委啊，妈怎么搞的？怎么搞的？
县政府、欸、跟我什么关系啊？这是你民进党的单位啊，你的教育部啊，你的国立高中啊，关我们什么事啊？部长，你有注意一下吧，好不好？学校的事情。这个我要谢谢委员了、哦、因为委员在2月17号当地了解这个情形，现在改善了，也召开那个很快的会议了。还有船坡，船坡啊，1.8公尺改为两公尺，好不好？你注意一下，因为。谢谢陈委员雪生的咨询。接下来，我们请张委员齐凯咨询。